无论做咩事，第一步都需要勇气。冇第一步，我唔会知道自己可以跑几快，可以跑几远，可以跑几耐。冇第一步，我唔会知道我可以挨得过训练，可以爱上喘气同流汗嘅感觉，甚至可以忍住痛楚，就系为咗跑落去。感激自己踏出第一步，发现这个我，发现令我意想不到的自己。